很多朋友都惊叹，温哥华地区的公寓维护都这么好啊。那是因为我们有非常严格的物业管理，而且物业管理费特别贵。比如说，我温哥华西端 West End 那边的那个公寓，是70年代建的，40多年的历史。但是呢，一去呢，感觉还像是3星级的宾馆，非常新，感觉装修啊，维护得非常好。我们家的物业管理费是将近360块钱，这个呢是物业公司。今天给我寄过来的开会的通知，要让我去参加投票，有几项议案，我们大家可以在这儿看一看。